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吉林的大哥来维修一块苏兆品牌的一个吸尘器电池包。据他说呢，这个电池啊，应该也用了好几年了。目前呢，就是充满电，用差不多1分钟就没有电了，就关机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可能大家经常使用这个吸尘器的都有遇到。目前呢，它这个还是可以用的啊，唯一的呢就是这个不耐用。还有一种呢，像这种吸尘器的电池啊，内部都是有锁定的啊。这位大哥也比较聪明，趁它不耐用之前帮他进行一个维修。如果一旦锁定，后期可能就不是很好修了啊。那么说到这个主板有锁呢，可能很多朋友就比较好奇，那我怎么能确定它这个主板是有锁的还是没锁的呢？下面我们就给它拆开，跟大家讲解一下啊。这样我们就拆掉了，然后内部还有2颗螺丝，这样就取出来了。相信大家对这个主板有没有锁，对于这个主板有没有锁至关重要，因为没有锁的呢，我们自己有这个动手能力可以帮它修复；如果有锁呢，我们即使帮它拆掉了，后期电池装上，它可能也会出现锁定这种情况啊。有没有锁呢？我们主要的是观察这一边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边呢有5个孔位，这个5个孔位是干嘛用的呢？就是出厂的时候啊，后期因为它这个主板有锁，它要把电池装上，然后它再通过这边的一些程序接口，然后再帮它把这个主板破解，再帮它的这个主板恢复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了。所以说有时候这个主板一锁定呢，它就会导致主板锁定，电池没有输出，不充电，不放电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通过这里就很简单的能确定它这个主板也是有锁定功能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操作的时候一定要谨慎，避免电池升级扩充完以后导致主板又锁定了，这样就得不偿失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量一下这个电池电压，第1串4.1，第2串，第3串，第4串，第5串，第6串。你看，大家有时候可能很多朋友不太懂得，认为，这不是有电压吗？为什么不耐用呢？其实它的电压跟它的容量它是2回事啊。电压呢，只是表示它当前的一个电压值，容量呢，它才是决定它耐不耐用的主要因素啊。像它这个电池呢，我看了一下，应该单节容量是2000毫安的，所以说用到一定时间，它肯定会出现不耐用啊。这边呢，我们后期要根据这位大哥的要求，给他装这种 LG 进口电池，单节容量是2500毫安的，帮它提升一下容量，让它后期更耐用。它这个应该衰减的也比较严重，导致现在只能使用1分钟就没电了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先把这边的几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方便我们后期拆主板。下面我们要操作的呢，就是来帮它进行一个飞线啊，也就是预防它锁定必须要操作的一步。这边这个时候呢，找出我们所需要的线束来帮它进行一个飞线。好，它所有的线束呢，我们就给它飞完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再装上这个仪器，仪器一定要确定内部有电啊。下一步要操作的呢，就是把这边的镍片拆解掉，然后把主板取下来。逐一的拆解这个镍片。这边呢还有一个温度探头，我们给它去掉，这样呢这个电池我们就帮它拆掉了。然后呢，后期我们要帮它把这边处理一下啊。然后先把电池取出来，这呢就是它的电池了。这边我们就给它处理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帮它把这个温度探头啊再给它归位，一定要安装啊，这个很重要。让它与2节电池中间紧密的贴合。螺丝扭起来，
下一步呢，我们就可以拆解裂片来帮它进行一个连接归位啊。这边呢，我们都给它连接上了。最后呢，就是连接它的总正极跟它的总的一个负极。这样毫无违和感啊，这样呢，它不就满血复活了吗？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再三确认这边都连接到位啊。确认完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边给它进行一个断电，然后把这边的线材拆掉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电池就已经完全修好了。它这个机器啊没有拿过来，只是单纯的拿这个电池，所以说呢，我们也没有办法给它测试一个装机效果。这个时候我们唯一能测试的呢，就是来给它充一下电，看这边的指示灯是一个什么状态。如果在充电的状态呢，应该这个电池问题就不大。如果通上电之后，它这个指示灯3个灯，同时闪烁，那它这个电池估计就不行啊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帮它通上，走这边，大家看，充电是正常的啊。现在呢，电量可能比较低，只有1格灯。现在我们的这个电源呢，充电有一个1安的一个充电电流，它这个充电是正常的，然后拿下来再通上，是不是啊？这样呢，它这个电池就是一个正常可以用的。如果它这个主板锁定的话，我们这样充电，它要么3个灯同时闪，要么就是通上电，它3个灯都是同时亮，它不充电了。所以说呢，像那种情况就是主板锁定或者主板损坏导致了它不充电。你看这种它充电就是一个正常的，是吧？这样呢，它这个电池包我们就给它处理好了。大家有时候看我们在视频当中操作很简单，实际呢，尤其对一些新手朋友来说，自己操作还是非常困难的，搞不好呢可能会导致这个主板锁定或者损坏。其次呢，这个电池的摆列呀、方向，如果接错，本来这个主板可能没故障的，导致这个主板烧掉了。然后烧掉的过程中呢，其实你把这个烧掉的元器件更换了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它这个主板也就已经锁定了，不能正常用。只有这样，这个电池才是一个正常可以用的一个状态啊。好了，既然这个电池充电都没有任何问题，后期应该装在机器上应该也是可以正常用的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帮它装入壳体。上壳装上。好，这样呢，这一块电池不就满血复活了吗？是不是要比我们发现它坏了重新买或者丢掉要更经济、更实用？实际上，我们维修这个电池的目的，并不是说让它可以正常使用啊。我们在保证它可以正常使用的前提，后期它会更耐用，要比它原装的会更耐用，这才是维修它的目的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修好之后，不比它原装的这种电池要抗用很多嘛？是不是？大家如果手里也有这种机器，电池也出现这种故障，也可以动手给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与信任。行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长期以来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